我在一三，其实就是一个相当好的选择。我们有非常多型的玩家，我看到有一个人，我看到有一个人东是的，一个就是小葵类型的长官型玩家 Q 队友，我看到谁了？Be aware of your location contenders. Sectors are starting to collapse. 提供队友资讯，在屋顶跳。哇，这个方向，太远了吧？你眼睛太好了。是在远，是画面，我看到了，是画面很好，但我没有狙击。好。那这个，他是半透明的，在屋顶上跳，我还不扁他。是我发现一件事啊，我们这个 Crazy Face 跟小葵都相当的淡定。那我们 Jeff 可能目前呢还是一个躲猫猫型的玩家。那因为我们今天呢，对不起，今天这个枪击声真的是吓死我了。好，今天因为我们今天这个体验的时间有限呢，在这边呢还是跟大家稍微说一下，我们内部过去是完全不支持玩游戏的哦。现在呢可以轻松玩3A大作，这也是颠覆过去的想象。那我们在这边呢，我们三位示范的玩家，我知道你们沉浸在游戏的世界里，但因为我们今天的流程与时间有限，有人杀到了吗？有人杀到了吗？好的，因为主持人如果不再干扰一下你们这个沉浸在游戏的世界里不知所云，主持人要出来了，不好意思，我们正在拼是你们在拼枪，我们先给我们这个三位示范者一个热烈的掌声好不好？是不是真的很好玩？太好玩，太投入，我现在一抬头别人我在活动，不好意思。你们在自己家里面玩得太开心。是，那 Crazy Face 有没有感觉到我们很流畅啊？他这个画质很好，还可以跑这么顺，是真的很厉害。对，是那，是我们这边有一个不知所云的 Jeff， 找到那颗球了吗？没有，还是没看到球，但我是跟着他们而已。人在那里就往那边跑就对了。没有关系，我们还是谢谢三位，谢谢。